手。将军，这，我这干嘛呀？这是，王爷。饶命啊！小的就是一介商贩，在沙漠里走迷了方向，想去敦煌，请大哥饶命啊！饶命啊！匕首，你的。大哥好眼力，这么贵重的匕首，怎么可能是小人呢？那大哥，我错了，错了，再也不偷东西了。哎呀！将军，还有水。将军，哎，将军，哎，多喝点，喝完还有啊。带我找水。水？那边。上马，沿着他的马迹去找。混蛋！居然扔下我自己走了，回头让我看见，非扇你一大嘴！你们干什么？哎，将军！你们干什么？将军，就是他！他知道水在哪里。人家匈奴的将军行至疲惫，就喝你几口水吃。干嘛不躲啊？你是不是傻？你是不是傻？把我的水拿走了，那我怎么办？你，快告诉我，水在哪儿？我不知道。你怎么可能不知道？他知道，要不然他带那么多水，是不是将军？你赶紧带将军到湖边，将军到了湖边，那水要多少有多少，是不是？湖在哪儿？行啊，我带你去湖边可以，不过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喊那大爷，我替你喊吧，大爷。我带你去湖边可以，不过你要把我们两个都给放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口说无凭，对天起誓。起什么誓？匈奴义律，以草原神鹰的名义起誓，若这位姑娘带我们到湖边，我立刻放人，绝不食言。跟我来吧。哎，后面那个骑在马上那将军，看见了吗？他把我匕首弄走了，你待会儿想个办法帮我把匕首弄回来。哎，行，别回头。哎呀，行了，谢谢师傅啊。